我叫库尔班·麦吉尔姆，今年刚好50岁。以前我做过建筑工人，现在年纪大了，就回家种地了，养些牛羊，种地。我的妻子在村委会做一些租机工作，平常我们一起买菜，一起做饭，看看电视。现在和老婆2个人生活安稳幸福。我有3个儿子，大儿子和二儿子已经参加工作了，只有一个小儿子毛兰江还在北京念书，他是我最大的牵挂。毛兰江的高中是在北京上的学，这么多年的学费、吃饭和住宿费用，国家承担全部免费，所以他只有寒假才回家。他现在读高3，明年就参加高考了，所以我每隔2天就会和他视频通话，了解一下他的情况。有时候我还会寄一些东西给他。我知道他也会想家。他在北京读学很努力，现在学习成绩很好。我希望他能考上北京的名牌大学。作为父亲，我愿意支持他的一切选择，也希望他能留在北京继续发展。虽然我只有小学学历，但是我希望毛兰江能考上喜欢的大学。毛兰江的大学梦也是我现在最大的心愿。